住在65楼的家，下雨天窗外腾云驾雾，前边33层高度的楼和65层高度的楼全部都淹没在云海里，就像住在天宫，腾云驾雾，就像住在天上，不敢靠近阳台。这个铁栏杆是交房受开发商自带的，摇起来还有些晃动。这种云海奇观，我老公都忍不住掏出手机拍摄一段视频，简直像来到了白云山，雾气弥漫，转眼间前边的雾更浓了。这种奇观放眼整个中国也是很少见到的，就像爬到了很高的山顶，一览众山小。前边这个小区也是有高层有低层，楼全部被云雾包裹。我们这个小区是位于武汉洪山区三环边，2018年8月22日首次开盘，很多业主连夜搬着小板凳来排队买房。交房总共分了3期交付，2021年7月21日交付了3号楼、6号楼。2023年6月30日交付了20号楼，23年11月底交付了14号楼、17号楼和21号楼。这是小区的电梯，总共65层，地下负2层，加起来67层。小区离地面高度200米，总共是21栋楼，其中13栋高层，8栋超高层。11号楼、17号楼、19号楼、20号楼都是总高65层的200米的超高层。今天的雾气真大呀，前边这些楼越来越看不见了。今天身临其境感受一下，往前边看还是相当壮观的。早上晚上雾气弥漫，就会看到这样的场景。再往远处看1公里是长江，可是今天雾气太大就看不见了。这种房子不适合垂直往下看，那样就会感觉头晕。前边这几栋楼也是总高65层的高度，从65楼顶楼垂直往下看就有些头晕目眩，站不稳的感觉，栏杆也不敢靠太近。现在垂直往下看，感觉绿化离自己好远，这样还是能看到雨滴一直在往下降落。只要下雨天，窗外就腾云驾雾，雾气弥漫，真的像住在天上。甚至好多朋友知道我买了超高层65楼，都很不理解，觉得我脑子进水了。往房子的侧面看也能看到长江，北边1公里就是长江，这是晴天的时候，效果真的很棒。城市的风景画，挨着长江那几栋是总高55层的高度，前边也有矮的楼层，33层总高的，20层总高的，48层总高的，还有55层总高的，完全遮挡不住65楼的视野。这底下就是3环线，对接着北边的就是武汉白沙洲长江大桥。咱们现在往下看，这车呀就像小蚂蚁一样在缓缓移动，对面就是汉阳4新。汉阳沿着长江边也建了很多超高层，像电建、招商、绿城都是超高层的住宅。武汉超高层住宅排名全国第2，排名第1的是重庆，有2200多栋超高层住宅，稳居全国榜首。重庆是个山城，用地非常紧张，超高层布局非常多，是国内超高层住宅规模最大的城市。排第2的就属于武汉了，超高层住宅1500多栋。在武汉到处都建的是超高层，高低配更是很常见，买房子超高层是绕不开的选择。200米以上的住宅项目数量众多，价格也相对实惠。第3名是成都，超高层住宅规模位居第3，不仅200米以上的超高层数量非常多，还拥有国内住宅高度排名靠前的项目。第4名是西安，超高层数量也是在全国前列。第5就是长沙了，超高层数量非常集中，超高层项目扎堆落地，同时长沙还有多座300米以上的摩天建筑，形成了城市天际线。现在来到了小区北边的空地上，从北边空地看楼的外观是长这样，65楼的房子从外面空地上看，瘦长的直插云霄。5年前也是房价最贵时候，当时买的108.94平方，单价13500，总价147万。如果是看江的好楼层，单价高达14500，一平方贵1000块钱。想着手头预算有限，而且父母年龄也大了，身体也不太好，经常生病，将来有了孩子也要养，所以就性价比高一点，选了65层。销售说65层的话，采光好，视野好，不遮挡，视野无敌，晴天能看到几十公里外。年轻人买房就得站得高看得远，而且楼顶露台有上百平方，都是可以自己使用的，65楼的业主用，别的楼层平时也不上去。交房之后可以带着朋友去烧烤呀，在顶楼晒晒被子，有了小孩到顶楼活动，空间也更大。越说越心动，还说开发商的材料都用得非常好。
超高层建筑标准，各种材料在国内都是顶级的，包括防水卷材，能用50年不漏雨。越说越心动啊！当时就选了65层，也没有跟家里人商量，首付款47万，贷款100万，每个月还5500。现在房贷利率降了，每个月少还了1000块钱。当年贷款利率是6.37%，现在降到了3.3%，一个月少还1000块钱的利息，还是挺香的。咱看一下北边这片空地，说的是建商业，实际上交房这几年一直没有建，而且工棚也拆了，估计也不会建了吧。三环外这片还是有大量空地的，配套不太齐全，还是一个待发展的状态。而且这2年房价下跌的很厉害，像我们之前买的时候13500，现在正常楼层均价在7000。到楼下门面房的中介问了，中介说顶楼现在就是比正常楼层便宜1000块钱。6000左右的价格，那算下来也才65万呀，相当于147万的房子，现在卖65万，直接亏了82万。不过我想实际成交价应该在70万左右，中介那么说就是为了压价，好成交，他好拿到佣金。不过即便是按照70万的成交价来算，房子本金也跌了77万，跌了50%以上。咱看一下这片空地还挺多的，暂时也不会开发了。住在超高层也有5个缺点，第一个缺点就是每天坐电梯上班太困难了。站在65楼上风景是很好，只要不垂直往下看还是挺漂亮挺震撼的，这种景色在国内也是少有的，也是一绝。但是每天通勤上班坐电梯下楼真的是痛苦万分，一层一停一层一停，因为住户非常多，整个小区定位的都是刚需盘，房子也卖完了，有些房东不住，有些业主即使不住也会考虑把房子对外出租，因为租金大概在2500每月，一年就是3万的收益，减去物业费1年4000，到手也有2万6。因为房子都是精装修的房子，交房开发商自带的装修，只需要简单买家具家电，投资2万块钱就可以收房租了。所以每层住的都有人，早高峰的时段下电梯真的是难如登天，电梯总是一层一停，一层一停，下个楼得15分钟。有时候有些邻居还带着大狗，就是大狗站起来扑到肩膀上那么高了。虽然说不咬它，但是并不代表不咬。陌生人，我一般见到这种情况都是在等下一趟电梯，因为早上要送孩子上学，自己上班，那么自己看见大狗都有一些发怵，心里胆战心惊。孩子看见更是害怕的不得了，一般都会想办法坐下一趟电梯。就算他的狗不咬他，但是万一咬了别人，那么钱倒好说，主要是还得打狂犬疫苗、免疫球蛋白，比较麻烦。多一事不如少一事，像有些邻居也会到他家的楼层，他按着电梯不让电梯关上，那么在等他的家人，比如说她老公呀、他儿子呀，就呼喊着他的家人，所以一等全电梯的人都跟着等1到2分钟，特别耽误时间。那住在65层，下楼就只能依靠电梯了，对电梯的依赖度是100%，没有电梯真是寸步难行，哪里都去不了，楼都下不去，生活可以说完全停滞了，太依赖电梯了。第二点就是住在超高层的话，确实有些恐高，像正常的人一般33层的楼都会感觉特别高，住在28楼，我之前去同事家住在28楼，他说太高了，往下看都有些害怕，何况65层的房子，说真的不太敢靠近阳台。前段时间公婆过来一起住，跟我们住在一起，结果待了3天就走了，3天2晚，说晚上睡觉根本睡不踏实。年轻人倒还好，因为年轻人的话平时写字楼啊都很高，也适应了。但是我是不能垂直往下看，我不恐高的人往下盯着久了，比如说下雨天，我刚才盯着一个打伞的邻居，他在楼下撑把伞一直在那走，我看他有5分钟，我都有些头晕的感觉，就是想栽倒，感觉特别的腿软，往下看确实很害怕。父母来了也不敢靠近阳台呀，包括我老公也平时不让我们靠近阳台，他也不敢靠近阳台。开发商交房的栏杆真是质量很一般，晃一下还有些晃动，所以不敢随意靠近阳台了。公婆来往上面挂衣服，往阳台上面挂晾晒的衣服，但是他们也不敢靠近阳台，都很害怕。第3点就是超高层风很大，一到大风天气的话，出门绝对是要关好门窗的，如果忘关了门窗回来，可能家里的花瓶都会碎，窗帘甚至都可能卷飞了，等等等等。有一次出门没有关阳台的门，结果客厅半截都是湿的，雨水打进来了，直接把地面都弄湿了。回来又搞了半天的卫生，
说真的，超高层操心太大了。如果到了刮风天气，特别像我们北方受蒙古高压的影响，刮西北风，整个楼都在轻微晃动，看着镜中的自己都在左右摇摆，真的是有些害怕，晚上睡不香。第4点就是超高层住起来特别的干燥，比方说半夜1点钟左右总是要起来喝水。其实我们之前租的房子就是1楼不提房加水院，窗外就是一些树呀、草皮呀，打开窗子都是湿漉漉的，涵养水源嘛。物业也会在夏天1天1觉水，冬天的话可能半个月浇1次水，所以空气特别的湿润，全家也都感觉很正常。但是住在超高层，只能看到灰蒙蒙的天，灰蒙蒙的楼，整个都是大雾弥漫的感觉。早上和晚上大雾弥漫就很严重了，半夜总是嗓子咳醒，而且经常喉咙肿痛，咽炎、扁桃体炎更容易犯。我老公的鼻炎也犯了。我买了3个加湿器，平时都是放在卧室，可是早上起来发现加湿器周围地面是湿的，但是空气没有湿润多少，还是半夜总是咳醒。我不知道别人住超高层有没有这种感觉哈。那第5个缺点就是超高层一旦发生火灾，逃生相当困难，变得十分困难。想象一下，现在消防云梯普遍到达18楼，可以说65层的高度是遥不可及啊。发生火灾的话，大概率只能靠自己自救了。但是有一次电梯停电了，我就走下楼去买奶粉，回来的时候也是爬楼。经过那次我才明白，楼道好多邻居都堆放了一些杂物，比方说家里小孩子自行车呀、玩具车呀，体积又大又占地方，全堆在楼道了。还有一些老年人比较节俭，去垃圾桶里捡的纸箱子、纸壳子，卖废品嘛，都堆放在楼道，等攒够一定数量拉到废品收购站。那么占用了楼道的空间，如果一旦发生火灾，逃生也需要走楼道。楼道如果都是一些可燃物、易燃物，也会加重燃烧的风险。那一旦燃烧起来，楼道也是完全不能走人了。所以说真是很后怕。我这2天在家里都放了好多的防毒面具啊、逃生用品，半夜有时候还做噩梦，发生火灾了该怎么办？比方说40楼发生火灾了，是往上跑还是往下跑呢？家住65层确实是个问题。而且30年后这种房子变成了老房子，那么电梯啊经常会故障坏掉，甚至有些管道线路都出现老化需要更换的情况，到时候需要更换，那么整栋楼这么多人，谁家出钱谁家不出钱呢？到时候也是一个很难办的事情。那有些业主觉得我自己不在这住，我的房子出租了，租客给我的租金是固定的，他也不会因为我更换了管道线路或者电梯给我在每个月加300块钱的房租，根本不会出这个钱。我换不换电梯，换不换管道线路，收的租金是一样多的，他就觉得没必要了。甚至有些人压根联系不上，甚至有些人说房子呢就是已经卖出去了，或者说房子自己不住空置着，自己人在国外，种种原因吧，可能到时候更换难度也比较大，住户太多了，素质参差不齐。那平时火灾能管住自己家的用水、用火、用电安全，但是管不住整栋楼别人家呀，所以说风险还是挺大的。买了65层的房子，其实阴雨天真的就像住在天上一样，迷雾蒙蒙的感觉，像来到了人间仙境。好了，本期分享就到这里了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